华仔，小迪，这是我女朋友甜甜。啊，那潇潇呢？离了呀。可以啊，哥，这么漂亮，丈夫比那黄脸婆强多了，听我们的，准没错吧？那是，咱们从今天开始就是一家人的，你们呐得好好的相处，可不能欺负你们的新嫂子啊。哎呀，哥，我还能亏待她不成？那行，甜甜，你好好照顾他们，我呢这就上班了啊。行，那你先去忙。 嫂子，该去做饭了。小嫂子，什么小嫂子？你有几个嫂子？不是，二哥叫你去做饭呢。我做饭？我这辈子还没进过厨房呢。我来这个家是客人，你们这是什么待客之道？啥客人呢？你到我们家来就是一家人了。你是我嫂子，你不干家务属于干呢？你说什么？嫂子就得做家务啊？这是什么狗屁逻辑？ 我告诉你们，我跟着你们大哥是来享福的，不是来伺候人的。你们最好给我老实点，该做饭去。你什么你？你想干嘛？你给我闭嘴！去把房间给我收拾干净了。你就是要翻天呐，小妹，打他！你们最好给我老实点，否则又你们好看。肚子麻利点，还想不想吃饭了？我这肚子都饿半天了。 家里怎么一点零食都没有？大哥，你可回来了呀！暖儿，这是怎么了？对地呀，我都拖8遍了，他说至少得拖20遍，我俩真的挺折磨折腾的。是啊，我这厕所我都搞了10遍了，台桌没搞干净。是吗？挺好，继续努力。你们不是让我把潇潇修的，再找个年轻的、漂亮的吗？ 人家婷婷不漂亮啊，大哥，你还是叫潇潇回来吧。是啊，哥，我实在是受不了了，你赶快去把嫂子接回来呀。接她回来干嘛？继续回来给你们当奴隶吗？我的婚姻你们凭什么指手画脚啊？你嫂子是你们的玩物吗？要不你还是把潇潇找回来吧。媳妇儿，我怎么舍得和你嫂子离婚呢？ 我只不过是请婷婷来帮我引场戏，告诉你们什么叫做咎由自取。凡是因为家人的挑唆而骂老婆、打老婆，甚至闹离婚的男人，都是三观不正、没脑子的废物。我告诉你们，我永远都不可能为了你们而离婚。在所有亲戚关系排序当中，夫妻排第位，子女排第二位，父母才排第三位。哼，别着急给我扣一顶大逆不道的帽子。 你们好好想一想，把这个顺序搞乱的家庭，有哪一家是幸福的？是我不小心揉碎了眼。